姓宋，到底跟他有什么关系吗？唔知呢。好，那2个人都一样宋嘛，对不对？对，一样宋。后来宋亚轩那个人对什么歌？来，带来这首台语歌曲《落雨声》。后来泡泡啊，谢谢。
来要唱胜鼓励。哦，真感动的，咱一首的咱这个歌曲诶，你来看呢吼。这叫宋雅轩呐，宋雅轩，是。你看呢，我家有女初长成。有我有听讲，伊敢若真细汉的时阵。我认识他的时候，我13岁，那时候他3岁。你是讲颠倒吧？10几年前呢？10几年前呢？是吗？但阿嬷带他来。是吗？我不是很确定。你刚刚不是很确定。你说什么？一共伊不是就很确定。没有，我说10几年前他阿嬷带他来的。有啦，阿嬷有讲啦，有讲啦。有。那时候几岁？我那时候才3岁啊。3岁啊，你看呐，我10几年前那时候13岁啊。嘿嘿嘿嘿，你这番叫唔完的就对了。这个就是这个，你今天看到吼，咱这雅轩的唱歌你有知道什么叫做纯？真的。他跟你的歌曲就是不一样。我就是被糟蹋过啊，你那个是江湖味。我就是被糟蹋过啊，怎么样？怎么样啊？怎么样？你用糟蹋干净吗？我讲我很好，这样糟蹋过。你歌声都不敢看，你看呢，他的声音出来吼，他是很干净的一个声音，对吧？非常干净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唱歌呢吼，哇，不缓不徐，哇赞的，唱首歌吼，而且他有新式台语的唱法。什么证？新式台语呀，新式台语的唱法，他不错啊，他不错哦。哎，这阿嬷那个欢喜不？很棒，欢喜啦吼，高兴哦。以后常跟阿嬷来唱好不好？好。要跟同学讲哦，同学讲你要来唱歌哦，好不好？真的，长得很漂亮的，很漂亮。哎呦，阿嬷水，孙的水，来，拍波啊这里来，谢谢你，好，谢谢你，好来。